若這一刻吊燈傾瀉下來，或者我已不會存在，即使你不愛，而不需要分開。若這一刻我竟嚴重痴呆，根本不需要被愛，永遠在床上發夢，餘生都不會再悲哀。人總需要勇敢生存，我還是重新許願，例如學會承受失戀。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，床褥都改變。如果有幸會面，或在同伴新婚的盛宴，惶惑地等待你出現。明年今日未見你一年，誰捨得改變？離開你60年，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，臨別亦聽得出你講再見。在有生的瞬間能遇到你，竟花光所有運氣，到這日才發現曾呼吸過空氣。